一打。你知道啊？你画什么乌龟？等一下，没有，他不是画乌龟。Bibi， 你介绍一下，你这是画谁？我妈。妈妈，头发很长，对不对？卷卷头。卷卷头是谁 ？Bibi， 我的。我。你跟妈妈。是吗？我他在画画。Bibi 继续，还没。那你们在哪里？这个是哪里？是我的天空。这个是天空吗？那旁边呢？旁边呢？旁边也是天空。都是天空啊、哦。还有哪边要跟他们介绍的？没有。好的，你要跟他们说。谢谢大家。谢谢 Bibi。